等一下哦，我筷子掉地上。那就连吃饭都要开实况哎，好惨哦。今天要去演唱会，什么叫最干爬起来的一天？那什么意思？最干吗？啊！设计服、头套，我喜欢头套。因为这款比较适合聊天呐、啊，如果是真的要看的话，就是别款游戏啊，但别款游戏又不太能看到聊天室。这款当然不是免费的啊。不过有特价啦。特价多少啊乔哥。140块。等一下，很多游戏早期就是因为就是实况主玩给你们看的、啊。我早期很多游戏我也看不懂，就是每天下班下课，没有下课，那时候是下班，那就看看别人在玩怎么玩，然后就持续看，会有那种参与感觉，仿佛跟他一起在玩这款游戏的感觉。你有意思，那前提是你要先有花钱才能有150块的折价券啊。我现在Steam还有点那个啊，冬季点数，可是我还没有花，不知道花什么。首先花了那个没有用的，就是上线会显示金色框框 ID 的东西，那个真的是很没用，那时间过了就没了。那再来就是不知道买什么，可能贴图吧。可是贴图也很少人用那个啊，Steam敲我，而且我超讨厌Steam敲我的声音，吵死了。等上班赚钱再帮自己租一台，对啊，而且现在电脑越租越便宜啊，而且效能又越来越好，很棒。人现在到了一定年纪，真的需要睡午觉，哎，体力都不够用了。
老了。哎、欸，阿长，你那个饼干吃起来好奇怪哦，不知道是因为它是加了花瓣吗，还是什么？就吃起来嘴巴都会香香的，那感觉吃起来好怪哦。香料饼干，哇哇哇哇哇！这浆果很足哦。追去哪里呀、啊？玫瑰那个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它是黄色的饼干，然后里面有点蓝蓝蓝的，应该不是玫瑰，玫瑰的味道我还可以。因为我都喝玫瑰茶。冲啊。辣的，我还没吃到辣的哎、欸，我都习惯是先吃一个口味，吃完之后换另外一个口味。还有辣的饼干哦，哇，这种手工饼干做辣的，我真的是不敢想、欸、想不到啦。哦，那个哦，我看成辣的，不是个，嘿，没事。哦，就是这个、哦，那我要锁住这个。健身而获的额外心态。这又是谁？水鬼？嗯，练习。换谁 ？AD。
潮汐之子，果然。先回家，一回怪谈。好，拜拜。辅助要被换掉了，所以佛佛好啦。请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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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请进。好了，你被取代了，你可以去直播了。我看一下哈，管理。好的。哦，对啊，派克啦，突然忘记名字。请健身。来来，都给你蓝色品质的，给你最好的。细节属性，眼睛哦，眼睛，眼睛，眼睛，细节。看看呢，千湖之国，芬兰，哪里啊？千湖，北欧，芬兰。哇，这也太小尝试了吧？哦，都要看这个，我的队员，爱好者，爱好者啊，这我没有锁定哦。替补的装备可以脱了，可是我脱掉吗？
然后记一下，好 ，Top 要换掉。我今天开台哦，还没一小时。我想说，这样感觉好像一小时过了。不，我错了。我刚才想说，怎么都还没杀人，已经五颗头了，我都没注意到哎。差不多半小时没有啦，55分钟了啦，快一小时了啦。这时间过得真的是快快的。哦，送出了第一颗头。熊不是熊啊，这牛一直戳戳戳戳戳。去吃喽。
了他。最近是想玩那个啦，魔物猎人啊，可是真的都通关之后没有目的，然后是最近有几只兔窝的被我怂恿，我就说那个真的是很耐玩，不是很耐玩，也是很耐玩啊，但是就是很好玩，因为你有太多不确定性啊。但是魔物虽然动作什么东西都是固定的，可是就是讨伐过程中有很多好笑的东西。可是重点就是真的太多观众看不懂魔物猎人了，所以我们玩起来可能我们自己知道笑点在哪里，可是你们不知道笑点在哪里，就觉得很可惜，很难过，很伤心。反正我剪的精华大多数都跟游戏无关啊，反正是庆幸的点。人员管理，等一下哦。不是你，走，我们去安抚员工，生活辅导，这个我觉得很棒。开始，然后你们说可以把没有要的用掉树，等一下哦。这个吗？然后没有换成，没办法换成白色的啊。对啊，没办法换白色的啊，要不然怎么卸下来？这样子吗？不行啊。鼠标往下滚有白色选项？没有啊。哦，还要滚这么多？原来我买那么多垃圾哦。原来我滚的不够多，哎，买了一大堆垃圾。其实，哇，那我那些被裁掉的人就直接把我东西带走了。等一下，我的灵敏度去调大了。等一下哦，我去动到灵敏度了。我动好像用到斗争的灵敏度去了。巨牙鲨。哦，白痴不用滚啦，用拉的就好了，白痴哦。
这 Switch 哦。哇，一直在刷钱呢！天哪，我现在还在健身吗？没有，太忙了，没时间去。我这个月只去了一次，我觉得腹肌又开始不见了，难过，真的是很难过。噔噔，网络上购买一套传统茶具，你没听过，他居然还对茶道有研究。李欣，宋爽梅，哇！什么游戏呀？啊，看游戏时间。经营养成类的吗？还是生存类的嘞？还是打怪类的嘞？类的嘞。没有方向，真的是没有方向。农场闲置，谁啊？开动 star 哦。
我一折跑得掉吗？哇！最近是有看一个啦，那个什么哦，那个国外玩家的麦块，他是完全没有后置什么的，他就只是缩时，然后就再来玩空岛。金牌李信吧吧，还是要玩60秒生存啊，那个也是很那个啊，很随机性，也是 Amigo 的第一款游戏，各自玩各自。玩过 S9 世界赛模拟器吗？我好像就是 S9 的欸，可是不知道是什么的。你是说 S9 的模式吗？还是什么？好可怜哦，他们将过来下来帮忙，结果 AD 跟辅助都已经回家了，就可怜。有可能保守好了。好，我们已经送头了，寂静好了，送起来。对啊对啊对啊，左边主菜单啊，我有看到啊。真惨，一直在虐菜，粉丝数不断增加，表示我的粉丝喜欢看我虐菜，是吧？我们这样理解吧。好了，我们可以差不多准备去打下一个的了。叫管理直播，不是不是不是，哦是是是是是，嗯，
练习。哦，不是这个，我的员工健身。